这次非常高兴呢，能担任爱心大使来到屏东，借由我们两个爱心大使去跟他们讲说一些新鲜事。对，可以分享。在沿路呢，这个旅程呢，哇，跟佩服玩得很开心，这是一个很棒的体验。待会要见到这些小朋友呢，哦，的那种愉悦的心情，希望这次呢可以圆满的成功。接着下来呢，就带着我们去了解培训课程的内容。会邀请他们回来，陪着小朋友们兑换文具，看他们其实很期待，我也很期待。没有人。目前台湾有大约100,000名的弱势学童，城乡的教育资源的差距，其实也限缩了孩子们在未来的竞争力。小朋友其实会在每周1到5的下课后来到我们的课补班，主要的目的其实是想要提升他的基本的学业的能力，但同时其实我们也想要兼顾孩子的营养跟健康，所以我们会在上课前啊，就会先提供一些营养品给他们，让他们不用饿着肚子上课，然后又可以吃得健康。放学后来博幼，就不会有那么多时间在外面村庄里乱跑，有小孩3年级、5年级进来 ABCD 都不会写，他现在字母是有办法靠自己的能力把它写出来的。培训在地的妈妈，在地的力量，说实话他们会希望这个村落或者希望这个部落大家一起变好，所以大家会很愿意花时间，大家一起努力进步这样子。感受很深，就是一个孩子现在目前念屏东的大学，在我们陪伴的过程中，他们家也发生很多的状况，我也很感谢我们的中心的伙伴一直的辅导，现在他有办法回来教我们的孩子，这是我觉得做博幼客服最感欣慰的事情。那一天看到那些小朋友，我觉得他们只是欠缺一点引导，其实他们是有梦想的，所以我觉得说我们可以集结更大的力量，帮助他们可以朝向他们的梦想，说不定未来他们也是我们社会很重要的一个人物，然后帮助更多的需要被帮助的人。邀请您一同来支持博幼的客服计划，给孩子们一个完善的教育环境，让知识带希望回家。